界穆斯林学者协会秘书长阿里·卡拉达维宣布，他们要求向遭受中国迫害的东突厥斯坦维吾尔人授予其宗教、社会和政治权利。在世界穆斯林学者协会、巴勒斯坦外学者协会、东突厥斯坦穆斯林学者协会和孙尼派学者协会的协调下，在伊斯坦布尔举行了一次声援维吾尔人的活动。卡拉达维在会议上发表讲话时表示，他们已经与土耳其、卡塔尔和马来西亚等国家进行了讨论。这些国家是关心维吾尔族穆斯林局势的穆斯林国家。他说，我们将向您尊重的这些国家的政客提交您的请求，然后我们将讨论如何向中国当局提出这些请求。土耳其迪亚巴克尔省人多安埃尔多安为在东突厥斯坦的岳父和嫂子作证，称他们已在东突厥斯坦集中营拘留了15个月。他在社交媒体上发布的一段视频中表示，他的岳父托尔勋江艾埋提是一名维吾尔作家。15个月前，他的岳父托尔勋江和嫂子纳兹勒在伊宁市的家中被中国警察任意逮捕。从那时起，他一直没有与他们联系。他说，我多次申请中国签证，想前往东突厥斯坦探望家人，但是中国领事馆每次都拒绝我的申请，甚至威胁我。我已经15个月没有与我妻子和2个半岁的女儿见面。他说，他的家人被任意拘留，没有受到指控，并向国际社会寻求帮助。在中国驻瑞典首都斯德哥尔摩大使馆前，示威者抗议中国侵犯东突厥斯坦维吾尔人的人权。他们带着写有停止种族灭绝的标语，并高喊抵制中国商品、停止对维吾尔人的迫害等口号。瑞典伊斯兰联合会主席塔希尔阿堪呼吁中国关闭东突厥斯坦集中营。他说，这些营地中约有300万维吾尔人受到压迫和折磨。另一方面，为支持中国压迫的维吾尔人在安卡拉的红月亮广场举行了示威游行。土耳其大国民议会独立议员乌兹图尔克·耶尔马则参加了示威活动并发表了讲话。居住在土耳其的维吾尔人也出席了活动。台湾总统大选已经结束，据台湾中央选举委员会官方公布的数字，现任总统蔡英文在星期六举行的总统大选中，以817万多张票赢得这次总统选举的胜利，得票率与2016年选举相比增长了1%。蔡英文在国际记者会上表示，这次选举的结果显示，当台湾的主权及民主受到威胁时，台湾人民会更大声地喊出自己的坚持。蔡英文说，国际社会在今天的选举中剥夺了台湾的民主价值观。他说，台湾将坚定地站在其主权的主要路线上，并将努力以不挑衅的方式与中国合作。他还拒绝了中国提倡的一国两制原则，并强调民主台湾不会屈服于威胁。星期六，成百上千的伊朗人在好几个城市举行抗议。在此之前，伊朗军方承认错误地击落一架乌克兰客机，导致机上176人全部死亡。在德黑兰，抗议者聚集在一些大学附近，呼吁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辞职。他们高喊口号：打倒散黄者和独裁者该死。星期六早些时候，伊朗的伊斯兰革命卫队承认本星期早些时候错误地击落了一架乌克兰客机。另一方面，伊朗总统洛哈尼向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完全承认这起空难悲剧是因为伊朗军人的错误而发生，并且为此道歉。